现在我为大家介绍这款硅胶折叠水杯，这四个颜色都是我们的常规迷彩色，我们都支持客户定色。然后呢，这是折叠之前的样子，折叠后就只有那么小，但是也可以使用。它的容量是500毫升，然后呢，它拆分之后是这三个部分。这个瓶身呢是硅胶，这两个是 TP， 这个登山扣呢是铝合金制造的。然后呢，它组装的方式我给大家演示一下，可以直接这样卡进去，硅胶可以随便捏的，它会回形，然后转上去，它就是一个完整的杯子。